平时你怎么训练自己的台风这件事情？因为我有跟你出过团，在游览车上面，其实讲的真的是头头是道，有来有往的，很厉害啊。那2个小时的车程一下就过去，还在讲。从一开始到现在，你中间有过什么样的训练？还说没有，老娘就是天赋异禀，就是出生的时候就拿到麦克风。我在那个肚子里面的时候就是在唱歌。应该说我在学生时代，因为我很喜欢去参加各式各样的活动跟比赛，也会去当主持人啊，当司仪啊。学生时代啊，就是常拿麦克风，然后就是一路这样子，就是训练台风。那当然也不是说一开始拿麦克风就很稳，带团跟平常在拿麦克风又是2回事。带团我觉得你要的一些专业的东西又比较多，所以其实我第一次带团的时候，好像也只是就是能够掌握那个气氛，但你说专业的东西都是一直在累积的。所以我觉得当领队，平常训练方式就是你要懂很多东西，不管是这个地方的地理历史还是景点的特色，因为你懂越多，你自己就是有把握可以讲，你才不会讲得心虚，就是要有自信。所以当你今天有自信的时候，其实你拿麦克风，你应该就不会太害怕，因为你心虚才会害怕嘛。就是可能其实我根本不知道这个地方要怎么走，可是这好像也是要懂包装。领队要怎么包装自己？下集待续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